2021国立疫情舞动第十九届全国原住民族青少年及儿童母谣歌谣暨歌舞伎竞赛成果公演正式开始，现场朋友们给自己最热烈的掌声好吗？谢谢，欢迎大家的到来，谢谢。阿赖，爱好叫家外，伊那瓦扬俄罗斯，乌尼嫩米胡米桑，妈妈不带那个是山的嘛奥布，伊个带那个伊古卡带那马克塞香啊，去做了那个伊巴卡伊达，斯奈达，小布伊达。来看那个时尚呢，马德斯德斯呢，马卡达拉姆。现在看那个特高，古纳达万呢。阿那阿奇连那个在在现在那个乌马雷金马达迪林耶。大家晚上好，我是活动主持人阿布田，谢谢。哇，今天非常开心，今天所有来自各不同县市的所有的亲朋好友们一起来共襄盛举，为我们这次的活动大力的来支持来关心，让我在今天以轻松学习。感恩的心情一起来迎接今天的成果公演。那当然我们的活力一起舞动从1992年开始举办，在今年已经开始迈入第十九届，我们是不是在一日掌声好不好？十九年真的不容易。本着鼓励原住民的儿童来学习自己的母语，来推广我们原住民的文化永续传承的发展的理念，在这个十九年来邀请全国的师生儿童来一起来推广母语音乐歌舞服装精神，当然还有创新，除了让社会大众进一步的认识我们台湾原住民族文化之美之外，当然更需要我们的所有的长辈们一起来推动，让我们的孩子们透过乐舞母语来认识自己的文化背景跟母语。在今天是我们第十九届，这次以这个深化原住民族语圆满传承，国立竞赛队伍与全台原住民族使六族汇成四个歌舞剧的主题文化历史神话与记忆来进行演出。当然这十九年来非常的不容易，特别谢谢我们这十九年来曾经参与过所有的各单位，所有的指导老师，所有的评审委员，以及我们的年轻的孩子们学生们一起来共襄盛举。我们是不是在以热烈的掌声谢谢这十九年来所有的单位跟学生们朋友们的共襄盛举？谢谢阿赖。当然这十九年真的不容易，那么样的长的时间，当然我非常谢谢我们今天所有的与会的各位单位各位长官大力的来支持来关心。待会我们要一一来介绍今天所有的与会贵宾长官，也烦请被唱名的长官跟贵宾朋友们来起身跟现场所有的朋友们来挥手致意。首先是我们中华民国原住民知识经济发展学会理事长陈佳美理事长，理事长好，谢谢理事长，有你真好。接着是我们立法委员暨创会理事长廖国栋委员，委员好。阿赖，以及原住民族委员会副主任委员林碧霞副主委，欢迎。以及我们教育部综合规划师副师长王明元，欢迎副师长，谢谢。以及我们桃园市议会议员陈之琳议员，议员好。阿赖，以及我们原住民族委员会教育文化处科员刘俊成科员，欢迎，谢谢。以及我们新北市政府原民局教育文化科科长廖玉婷，欢迎科长，科长好。以及我们苗栗县政府原民中心科员蔡嘉玲科员，欢迎，欢迎科员。以及廖国栋立委特助廖少廷，欢迎，欢迎我们的特助。以及我们中华民国原住民知识经济发展协会常务理事林兆玉老师好，谢谢，
谢谢，哇，今天老师穿得很漂亮哦，谢谢。当然还有我们中华民国原住民知识经济发展协会理事陈金妹理事，欢迎。以及我们新北市树林区原住民主发展协进会理事长陈忠林，欢迎。接着是我们在今年度担任非常辛苦的文化评审委员，首先是我们的评审老师洪月玉，欢迎洪老师，谢谢老师。以及我们的评审老师陈春远老师，欢迎以上。谢谢所有的与会贵宾长官，那后续我们进来的长官贵宾，我们再请工作人员来替上来，我们再补充的介绍。那接着当然十九年非常的不容易，非常谢谢我们今天所有的各位单位各位长官历年来的关心跟支持跟鼓励。首先我们特别邀请到我们中华民国我们原住民知识经济发展协会理事长陈佳美理事长，跟我们现场朋友们来问好，来说几句话。理事长好，理事长好，来麻烦一下，谢谢。谢谢理事长。我们创会会长也是我们的立法委员廖委员，还有我们前任的理事长，也是我们桃园市的议员，我们陈芝林理事长也是议员，还有我们原民会的我们林碧霞副主委，还有我们王明元市长，欢迎。还有我们几位我们再次竞赛的所有的评审委员，还有我们今天的所有的贵宾老师们，我是你哥哥马波龙，爱好爱好啊，马木法罗卓，那我讲国语好了哈，非常的开心，因为从十月一号开始到现在，已经是四天的时间来办理这样的一个竞赛，然后也产生了今天。所有的冠军在今天在这里公演，也让大家今天一定会看见我们原声原舞就在这个舞台，也非常的感谢我们这十九年来对我们一起舞动非常支持的我们的廖委员，所以我们用掌声来谢谢我们廖委员好不好？谢谢委员，谢谢。因为他的用心，因为他一直支持，要让我们自己的原住民的文化从国内然后能够被世界看见，所以这样的坚持当然也是要谢谢我们原民会的支持，我们也谢谢我们的林副主委碧霞，还有我们的王明远，谢谢我们教育部的支持。当然呢，我们在座的各位对我们每一次每一届的一起舞动的支持，也感谢我们各学校对这样的一个文化的传承用心的带领着我们所有学校的原住民学生，也让他们有这样的舞台，也让他们能够呈现，然后享受了我们自己原住民的文化洗礼，然后推展希望未来的世界都能看见原住民，十六族的原住民都在世界上被看见，我们也秉持这样的一个宗旨，也让我们继续的传承下去。最后呢，也祝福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今天圆满成功，阿赖阿赖。谢谢我们的理事长今天特别来跟我们现场朋友们来问好，来说几句话。紧接着我们要邀请的是我们立法委员暨创会理事长廖国栋委员，来一样到台上跟我们现场很多的熟面孔的朋友们来打个招呼，来说几句话。欢迎委员，来热烈掌声欢迎委员。委员好，来。各位嘉宾，各位好朋友，主持人说几句话，我就真的讲几句话就好了哈。但是那个几句话可能很长。我首先要谢谢。我们今天这个赛会十九年前到现在的庄主，真正的庄主是原民会，跟教育部一起起立好不好，向大家来挥挥手，欢迎欢迎，谢谢。如果不是这两个部会强力的支持，我们这个赛会恐怕很早就夭折哈。能够存留到现在，除了这个两个机关之外，还有很多的部会
我都要求他们来帮忙，所以能够在这里呈现，所以再次的感谢。20年前这个赛会呢是一个好朋友，可能当中也有很多人认识他，叫做根智优。有一天呢跑到我的办公室，因为他知道我对推广母语、推广我们的文化、保存文化有非常大的一个负担，跑来找我递了一个计划书。我一看以后真的是打中了我的心里的那个最深的地方。所以我们很快的去找了教育部的次长，那个时候叫范旭律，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印象哈。一样的，当我递出那个手册的时候，他只翻了一两页就马上就定案。教育部一同意以后，圆明会也就跟着要进来进入这个大家庭，是这样的一个开始哈。整个过程当中我们碰到了两个疫情，我们办第三年的时候发生 SARS， 我不晓得各位还记不记得什么叫 SARS、那个时候的疫情也非常的严重，都不能在室内比赛，全部都在室外。我看到好多小朋友因为在太阳底下比赛，都弄比赛比到这个脚都 起水泡、没想到在19年之后呢，这次又碰到新冠了。这20年来我们碰到两次非常严重的算是一个对我们的意志力的一个挑战的一个疫情但是呢我们都越过了，都越过了。第三个我要跟大家来分享的是这20年来我们录制了非常多的影片，每一个参赛的学校我们都留存了你们的影像。所以我有一个企图心，也要请陛下帮个忙因为20年来你看有多少个故事被演出，有多少的歌曲被唱出，有多少的演出者把他们的全身的经历呢全部在舞台上展出，让我都非常的感动。所以我们准备出一个20年的一个手册应该就是明年的意思哈，还是要请圆明会来帮忙把人恩德革命都摆书然后我摆书这个都没人夸地呢少不能没大有多少的族群我不知道，但是因为主流还是阿美族，所以我就讲几句阿美族的话哈。我是卡地尼努米的阿尼尼啊马萨奥布伊地尼多萨多布鲁阿米哈赞主我个班汉个名字阿摩伊米主格尔顿那活动努米达我哈拉登努马贵努米丁来个马拉吉拉都总执行努马贵麻烦那个么萨努庞查哈的那个去苏贞昌吴院长努米达我来伊达登努古拉比萨努庞查哈米里才好伊萨努马阿巴埃萨努乌马那萨努古拉治疗过冬萨努古拉院长好伊。后来我就觉得与其不好意思这个成语用的对不对我不知道，与其对牛弹琴不如去跟他抚摸成为好朋友，是三个瓜饼还来得过改过的。但是我非常的欣赏我们母语的这种根基甚至它的成长保存。我妈古好德拉多哈拉芬多这个三个帮在台北那么久以后妈八万多马达瓦的这个在教育帮助，我自己也非常的担心的理念。那么我们透过赛会，是希望把我们的部落的文化真的从根做起，让它保留住。再过10年，再过20年，我不晓得社会会变成怎么样，但是我们努力我相信教育部跟圆明会也是这样的一个初衷让我们一起完成这个。我称之为壮举了，没有人会做这样的傻瓜的事，但是我们看到了非常多令人感动的成果。特别谢谢今天在疫情之下还能够来享受理事长说我们来享受是真的我们不是来比赛的，我们是来享受这个文化它的历史、它的故事、它的深度希望将来
这个赛会能够持续，也祝福我们所有的来参加这个晚宴，我们称之为晚宴了哈的每一位都能够真正的用享受的心情来看待今天的赛会，在这的谢谢大家。好，谢谢我们的委员，如同我们的委员哈，刚刚开始成立这个活力一起舞动啊，这个经过 SARS， 可是在今年度再度引领这个 COVID-19， 同时我们对音乐、对文化一样努力坚持。那接着一样，我也邀请到是我们原住民主委员会我们的副主任委员林碧晓副主委，一样到我们台上来跟现场朋友们来打招呼、来问好，欢迎我们的副主委，晚上好，好来，谢谢哈。那个刚刚廖立伟讲的时间可以比较长，因为我的身高没那么高，所以我就讲短一点，好不好？好，那真的很佩服中华民国这个原住民知识协会能够坚持办理这样的一个活动，提供一个好的舞台，让我们的国小、国中、高中、大学的孩子有一个舞台可以来这里表演。当然刚刚立伟讲过了，原民会跟教育部都是幕后的苦主。好，那我要来的时候，我刚好看到一份资料，办了19届，每一届都是300万。各位可以用乘的来看看，19年乘以300万，5700万。所以今天各位坐在这个地方，是坐在5700万的基础上来看待这个活动。当然，文化不是用金钱来计算，这个大家应该都会同意。那我们要佩服的是大家的热忱、大家的热情，愿意坐在这个地方为自己族群的文化传承下去，我想这是每一个人的责任，我们责无旁贷。那我要分享两件事，第一件事情是刚刚立法委员讲了，他用母语来质询我们苏贞昌院长，同时也要跟大家做说明，这一次原民会在内政部做业务报告的时候，我们的主委就全程用阿美族语来这个业务报告，现场有耳机，现场做口译，所以下一次什么帮着喊的哥哥阿苏阿浩立委，下一次阿米执行技术及苏院长哈，苏阿喊甘米有原民会米资源甘米都设备米资源甘米都口译人员，让我们的立法委员在这个行政院在那个立法院质询的时候，可以全程用主语，我们自己以身作则。文力古萨比分享阿古，希望大家一起来加油。阿赖喊的哥哥说了，阿赖，阿赖，谢谢我们的副主委啊！希望在未来可以看到我们的立法院殿堂，可以看到我们每一个立法可以我们的立委委员使用自己的主语来质询。那接着要我们邀请到是我们的教育部综合规划师，我们的副师长王明远副师长，一样到我们的现场朋友来问好，来说几句话，欢迎我们的副师长，谢谢。立法院廖委员，还有我们协会的陈理事长，还有原民会的林副主委，以及各位贵宾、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大家晚安。好。今天很荣幸受邀参加今天的一个竞赛成果的公演哈。那我个人已经来过3-4次了，其实每次来都带得满满的感动，非常非常的谢谢大家今年又邀请我们教育部来参与。那我今天代表教育部表达我们的感谢跟支持。那第一个感谢大家积极参与这个活动，感谢我们理事长这么辛苦筹办这个会议，感谢我们廖委员支持19年来这样子一个活动，感谢我们原民会跟我们教育部携手来支持这个活动。那诚如林副主委讲的他们原民会每年都支持300万，那其实我们也不遑多让，我们的金额不会比这个少了。那但是这边我要特别借助大家的手，是不是我们一起感谢这位这几位支持我们这个活动的这些贵宾跟立委委员，好不好？谢谢大家，谢谢。那有我们每年都400万呐，来人掌声，谢谢我的副市长。但是我最强调这是一个心意，不是钱呐。那我想我们的心意都是一样，都非常的支持。那跟各位报告，
那我在这边我们跟圆明会是同心同德的。那87年开始我们原教法公布以后，我们一起推动所有的那个原住民的教育。那我们所有的很多我们每年都检讨相关的一个活动。这里还要特别感谢我们廖委员在立法院支持我们，跟圆明会的经费每年都成长。那我们110年我们两个部会53亿，那明年54亿多，那其实这几年是大幅的成长。那真的非常感谢廖委员跟所有的立法院都支持我们的相关的一个经费跟活动。那这个部分我们今天的公演更是有代表性，不管对于原住民的语言文化的传承，那都有非常深远的意义。那感谢大家的出席，也预祝今天的晚会顺利成功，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副市长，谢谢副市长的支持跟关心。如同我们以上的长官也特别讲，这是文化是无价的，文化是无价。如同我们的理事长，我们陈理事长也特别讲，这个舞台透过原住民的文化业务来呈现，让世界各地的各个国家看到台湾多元之美。那接着一样，我们的2021活力一起舞动第19届全国原住民族青少年及儿童母谣歌舞伎竞赛，这次的成果公演第一组是来自我们屏东县蚕荣百合国民小学，来自排湾族，使用的语别系是北排湾语。爱帅那兰巴嘎多阿玛路阿西高瓦罗路拉瓜翠翠央阿伊尼嘎阿姆达瓦达当阿嘎杜南阿外刚阿斯高乌玛阿萨车姆伊那拉伊那拉瓦达那西拉米里安阿里达西拉蒂巴那耶Arita sila di pana e na lai ai ni ai lumi ai ma da.
nan imi yang uri suwa suwa sa udalan nu madazua uri pada manguwa iten nu ini ka udalan kina kanusa cema suwa suwa yang ini kan emuda maguli yang dalung i waluluan ai suwa sa cema uri walut darang kibaking duan dalung atekelen La quan de gang an u dia ju ge. Du gu deng lai deng a wa lu a chao chao. Na ma ya u da a sa che me. La gua wo ni yo. Ga xi. Sai ya ni zu wa yi tu a ka tu yi pa li gu li. Izu adama saurava emu mainalan ai puta puta bulan waiku lepasa kacetas kisung nadamalu kasih sayang izu wa itu akatui palikulikut Izu adama saurava emu mainalan ai puta puta bulan baikku apakah kacetat Izu nademalu Ku kita pergi bau, apa pan? Sao saka maya, mana susi ke jalan? Madala adalah ayah sus, Benda lesun, bubu taraku dan undi, saku ala tuan ruka jasi kamalu. Woni. Kata Alan, Makudan suinalan. Soyang arabat anak kanusat semua ania rupa. Uri kipakin akan tuan rukanya juga. Manu Makuda, kelu kita bilang sun tiano akan. Ayah,
paki sumali abat na bau jareman a pasadalan ta ipu pai kivenara apaka baru ta su sikatalan ita makayakan apaka liaf amala sensen a ita bat na bau aitsa bau ini kan makaya kijigudan a aitsa adiru maya marasan baikuan numa betungasu sale kalu kirimu a pa anatu azua a inara abau katsu apa sesuai apara karai uli kisnai uri aku manu itaya imudanu dai dai balangani madangi lebesenga icunu cukazu aku manu itaya damazangi nui jaku nui za maki betala nui senga sikalu lebe Aita kelang tu ita, mungkin ichi tsuki sula. Saban ima nang ilaki suala tu nabai. Isu ta asu salu, shita kula da dulia. Lakwa ya tu kuya. Inu udala kuwa Shida luki urido Nusu sadan tu nedana Masuba dala ni nabai Makuta, makuta! Ida, kari nedana! Makuta! Makuta! Karai apa sama zatu su ulikisnai taitsu avau ula ula ka gazengu avau sa galengengu asmuvu avanangalan aku mo ini amandaku ya janwake asusi ara taitsu avau masa subarun to apa seeling to asusi kajalan Nu me ata zwa ari kya nu chano ka asmai na Ya la lu la ai
谢谢我们屏东县长荣百合国民小学排湾组，使用的语言是北排湾语。那接着我们特别邀请到我们的第二组是歌谣，我们国中暨国小组，南投县立民和国民中学，来自布农族，使用的语言是哈琴布农语。在我们活力一起舞动，在前年呢，将我们原有的歌舞剧的竞赛更加入了这个母语歌谣的竞赛，将推广对象从原住民的小学一年级开始，一直到我们的国中、高中、大专学院，让我们的歌舞剧不再只是一个乐舞的表演，而是透过母语的歌谣，让更多的我们这些年轻孩子们从小上下扎根，对我们的母语来融入到我们的生活里面。接着我们邀请的这个团队是来自我们南投县立民和国民中学，它是来自布农族，使用的语言是卡琴布农语。那紧接着这同时呢，我们的得奖事迹在2018年获奖于远赴维也纳世界和平合唱节与金声大厅来演出，在2018年担任总统府国庆日国庆礼赞的演出，在2019年台北国际合唱大赛获得了民谣组的金奖冠军。同时很多人可能不太了解到底布农族的分布在哪里，那这边阿布丁也跟我们所有的非原住民的朋友们来稍微介绍一下，我们的布农族分布在花莲、台东、高雄以及南投。现在就让我们以热掌声欢迎来自我们南投县立民和国民中学的布农族，所带的歌曲的主题是思念的故乡，热烈掌声欢迎，谢谢。Thank you.
好，谢谢我们来自南投县立明和国民中学，唱的是我们的布农族的感情布农语，非常的谢谢我们这几个非常可爱的孩子们学生们，谢谢。那接着要我们第三组是歌舞剧，那这次是我们的国中组，来自我们屏东县立访寮高级中学国中部，来自台湾组中台湾语。那我们台湾组可能很多人可能也不太了解分布到底在哪个地方，那阿福丁也一样一并在这边跟我们的所有的朋友们一起来分享台湾组的分布在台东屏东，好，都是来自我们台湾组的族群。那当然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访寮，我们的国中部，其实在我们的这个高中部也一样，这历年来参与我们的活力一起舞动当中也获得了不错的佳绩。那当然在今天的这个我们歌舞剧的这个主题是叫做台湾组祭典猎手祭。那当然在今天我们这个演出的当中会有两个序幕，会带来这个不一样的这样的一个故事来呈现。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是来自我们的同学们所穿的是服饰，就是以我们台湾组最传统的服饰，很多的我们现在改良过的服饰，或是很多的朋友们来到我们的原乡部落里面看到很多台湾组的服饰几乎都是改良过了，为了让我们的很多这个结婚典礼啦，看到的这些服饰都是以华丽的来做呈现，可是在今天的这样的一个呈现，我们就以最传统的服饰来呈现给我们所有的朋友们。那这次的主题叫做台湾族祭典猎手祭，勇士们聚集头目家屋前，头目训练与勇士，并且选出一位护卫长，那故事如何呢？我们就拭目以待，现在就让我们以热烈掌声欢迎他们带来的演出，谢谢。请问那金鹿南是吗？白狼给过了，诺多的鹿那古雅金比了大哥，满城一给那烂，格么古打马勒布，独处屋里那么比里马自己来了家产，诺家主人请问是吗？白狼给过了，第八人啊来了家产，第顺谁古啊格马路？加拉麦达鲁啊，阿凡纳孙。喂，马萨鲁卡卡拉阿拉。蒂米加吉努南，喂，给古鲁麦亚文纳格辛，麦亚巴格德勒德人达布伊西克，乌里巴格纳吉马杜巴里西。喂，马拉阿伦。是。新年佳节无，家奴们哪个大哪个马的？爱做我们吉奴南大佳节大石狗，白啦个大哪个马的？乌啦家马就马来大吉果喽！哎，呜！Ilai sa tsaka
Masalo timuna kisina aizu a tinuna masalo. Hey hey. Woo. Bye timula chula takoro. Hira. Woo. Hira. Mapula, I saw Vawa, I saw Paru, Katsu, Rita Moko. Oh,
tu za ale ae au we yezo wala ku cha mi bu lai ke po zo po zo ra tu za ale ae au we bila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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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hey woo Valin ti sun sai kua kemalu. Jala mai ta rua. Ti sun a la la ka zan. Ila! Woo! O na na shi a ila o na na. O na na shi a ila o na na ya na na la. O wa ya na na la. A lupa alo meyani iana nela alupa lo meyani o nana si aila o nana la o nana si aila o nana iana nela o iana nela a谢谢带来精湛的演出，非常谢谢我们来自屏东县立法寮高级中学国中部，使用的语言是台湾族的中台湾语。法寮高中是一所县立完全中学，那原住民同学占全校的20%。虽然他们不是原住民重点的学校，也没有原住民专班，可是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些年轻的孩子们自己田野调查，因为他们热衷于自己的文化艺术音乐，所以在今年也获得了不错的佳绩，所以今天的成果演出真的是非常的感动。那接着要我们要邀请的是我们的第四族歌谣大专学院的高中族，来自我们国立东华大学，他们要用的这个主题是这个拉阿鲁哇啊，那这次的主题的歌曲是《圣贝的祝福》。那一样，在今天他们着装是我们拉阿鲁哇族的最传统的服饰，在今天一样，让我们很多可能不太了解我们的族群的朋友们，或非原住民的朋友们，透过我们台湾全国16族群的当中的拉阿鲁哇族。拉阿鲁哇族是来自我们高雄市。那今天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服饰是非常的华丽的，那今天透过以他们这个祭典非常重要的圣贝的祝福来跟我们现场的朋友们一起来分享。那现在我们就以热烈掌声欢迎来自国立东华大学拉阿鲁哇族，热烈掌声，谢谢。
谢谢我们国立东华大学拉鲁啊族带来精湛的演出啊，真的非常的感动。刚刚还有我们朋友说，哎，这个是哪一个族群？我说拉鲁啊族，他们从他们的服饰、他们的歌曲，可以看到这些来自不同族群的年轻朋友们，这些东华大学的学生们，透过田野调查，也一起来欣赏不同的族群的乐舞跟音乐。那接着一样，我们这次的第五组特别邀请到我们的是歌舞剧。来自我们高中高职组，来自国立台东高级商业职业学校，他们的演出的组别是阿美族，使用的组别语系是海岸阿美语。那在这个同时呢，我今天因为看到很多我们前半段的这些孩子们、学生们、弟弟妹妹们带来精湛的演出，在这个同时呢，我们也一样，主办单位透过我们的官方脸书粉丝专页，只要打我们这次的主题哈，活力一起舞动，那现场的朋友们一样划划你的手指，让这次这样的一个成果的公演，让全世界都可以看到。麻烦大家也利用这个时间，来手机拿出来，然后帮我们来搜寻一下活力一起舞动，来分享到你的动态上面，让我们的全国全世界看到我们在今天这样的一个成果的展演当中，让世界看到我们台湾多元文化的这个展现。那当然这次我们特别邀请的是我们的国立台东国际商业职业学校，那他们这次的主题叫做道的传承，道是那个稻米的稻，道的传承。那今天一样要带来非常不一样的演出，来献给我们现场的朋友们。当然我们都知道阿美族是我们在十六个族群里面这个族群人口最多的族群，分布在我们花莲、台东甚至到屏东的这个恒春、满洲这个地方。可能有些人不太了解，哎，屏东它还有阿美族，的确也有我们阿美族。那接着我们现在就以热烈掌声欢迎我们来自国立台东高级商业职业学校，我们使用的演出的主曲是阿美族，使用的语言是海岸阿美语，带来的主题是道的传承。热烈掌声欢迎，谢谢。
谢谢来自国立台东高级商业职业学校我们特别精湛的演出，谢谢你们，非常非常的感动。刚刚奥布田在旁边看了，哇，真的是让我想到以前高中时期。我记得在高中时期也是参与了学校的这个文刊队，我们那个时候的社团叫文刊队。我是来自国立内埔农工，我相信很多在座的可能都有很多内埔农工的同学长学姐。那个时候每年的这个双十节，我们会跟这个成功山水跟台东农工来角逐谁哪一个学校获得了冠军，可以参与我们这个双十节国庆日，在我们的总统府的前面来跳舞。哇，那个时候的印象非常非常的深刻。所以刚刚看到很多的这些弟弟妹妹们在演出的同时，我在旁边有点想哭出来，真是岁月不饶人。可是也因为文化奠定了我，让我有这样的一个文化的接触，现在文化养育我，因为现在我从事的工作就是因为文化奠定我过去的成长，现在文化养育我。好，那接着我们要特别邀请到是我们今天的最后一组。不过在这个同时，因为刚刚在前面大家非常的认真来欣赏我们这些国小国中高中跟大专学院的同学的精彩，现在是最后一组，我们是不是再以热烈的掌声加尖叫声欢迎我们最后一组好不好？来，热烈掌声加尖叫，让我们欢迎我们今天第六组的歌舞剧大专大学组的国立东华大学，他们要演出的这个主旨是宗主。那一样我们要邀请我们这位宗主来到我们的现场，现在就以热烈掌声欢迎他们。大二的主题曲是买油的都能的力量，来热烈掌声欢迎，谢谢。양사도아모우모솔라이민의바둥구원의조허아베아스기타소쇼나나열어열어야히오와모토라노뛰우는호베스바키
就叫我顺手。阿志好暖哦！阿志去旁边干。Hotel, a s e n o t e l a n a z o t e l a z o s p o y a c o n z o
フェナナタバラタバヨアオチョヌのマイネー